I'm Lieutenant Bill Franklin. I'm Lieutenant Bill. Sorry, allergy. I'll go outside. I'm Lieutenant. 航云弟。 Okay. You should go check out that Blue Diamond bar he's been talking about. Yes, sir. Hey, I thought you were putting me in charge of this case. Why don't you take a break? Besides, you've been sneezing. What would I tell your father if you ended up in the hospital? 周伟，哟，哟，你这是感冒了吧？啊？没事没事。走，我带你去医院看看去。哎，不用不用，这不用，一会儿就好了。不是，我看你挺严重的，哎，没事没事。要不然我到时候给你煲个汤，你喝点热的。没事，谢谢啊。那你得吃药。嗯。啊，记住啊。 哎呀，我知道了，我知道了，我就是病了也会坚持过去的啊！就这样，我先收拾了。这个活动是我发起人，我不能不去的，必须要去。哎，你，哎呀，佳子，你这样，你给妈15分钟啊，来，坐。妈有一个独门秘籍，保你15分钟肯定能好。什么独门秘籍？你听妈的，你上床，赶紧，来。 被子，别再下床了啊！啊，快点儿！啊！搞定。小戴，你放哪啊？ 啊，那是郑总吩咐的，他让我放你卸在公司，以备不时之需。我们郑总真是太贴心了。乌能姐，你感冒了？没什么，可能就是昨天晚上凉到了吧。各位来宾，大家好，我是4号田小玉。那么不争气呀、在那些达官贵人面前你出丑，你枉费了我多少心思，你知道吗？是你要我穿这么少来选美，当然会感冒啦。我也想赢啊，所以我就……哎，个不争气的，你还在装模作样！你夜总会冷气比较重，小心着凉。谢谢。顾先生，你可真够细心的。哦，对了，我给你介绍我的女儿，这是我的女儿。你已经跟我介绍过很多遍了。你真的很想做明星？哎呦，快说呀！你不是做梦都想当明星吗？你看你，对不起啊，不好意思。小妹妹，先别天天想着做明星。哎，水鬼的事你打算怎么办？我觉得那个大爷应该是看错了吧，可能有人偷偷游泳。哎，你不用管他。你不会又感冒了吧？走，赶紧上车。你这怎么了你？啊？你还烦死了，我才烦死了呢！哎，我盼星星盼月亮，我盼1个月了啊，就盼到今天能吃顿牛肉，那牛肉肯定没了吧？哎，我盼着今天能那个开仓放粮。
看你看你。和比利时的货已经收到了，加拿大那边今天又加了一个订单，还有，吴总，你是不是哪不舒服？你是不是感冒了？没事，我昨天没睡好，着凉了，没什么事儿。请进。文总监。啊，你在呢，麻烦你把这个帮我复印一份。好，谢谢啊。是这样，设计部呢新来了几个人，画的图还不错，我想拿给你看一下。你是设计部总监，你拿主意吧，不用给我看了。你怎么了？感冒了？有没有发烧啊？不用你管。要不你先回去休息一下吧，反正下午也没别的什么事儿。包教授，我们想这周6到亚伦艺术中，我们想去亚伦艺术中心对那个油画进行一下调查，你要和我们一起去吗？喂，喂，这么懂事儿？管，不合适吧？有什么不合适的呀？他可是李段的人。以前是，现在还是吗？那倒也是。好，现在换我问你一个问题，你觉得包教授算不算一个人才？算。那他从复合工作室出来，有没有选新工作的自由？有。我有没有选择新员工的自由？有。因为从工作的角度考虑呢，还是当爱恨情仇都已经成为过去，你不知道该如何面对三个人的关系，以至于对2家工作室的合作无所适从。虽然我也知道这是你的私事，但是毕竟面对的是同一个案子，每天低头不见抬头见。咱们刚才聊了这么半天自由，